遵受京都权贵宠幸的郡主。我叫南生月，遵受京都权贵宠幸的郡主，其中亦包括我同父异母的哥哥南萧陵。今日百戏皆为你一人而唱，可否满意？他知我爱戏，赏戏之时，他的眼眸一刻都不曾离开过我的脸。今晚的月色真美啊，只可惜太远了。不远，水中月，唾手可得，现在可看得清？哥哥虽为庶子，可他却是大楚领兵10万的战神。于外他不近人情，于内他对我无微不至。高郎风寒多威，无侍女在侧，不得踏入。还有，独自饮酒之过不可不罚。酒醒之后，罚抄300遍好哥哥，用以功过相抵。你别过来！我们是同父异母的兄妹，哥哥的宠溺令我惶恐，我怕我真的会喜欢上他，我怕我们的行径会遭世人诟病，遭世人唾弃。京都的砖石何时变成软乎乎的？你在想什么？殿下，本宫恰好路过，你莫要误会。原来又是巧合。旁人眼中自视清高的太子，3年前也曾为我心猿归林，一马有将。郡主，你怎么了？我们虽有肌肤之亲，可他却始终视我如蚂蟥，唯恐避之不及。殿下，我喜欢。郡主，男女授受不亲，放开。殿下数次救我于危难之时，为何不言男女授受不亲？你若想死，下次本宫不会多管闲事。连日纠缠当今太子，本王的颜面都被你丢尽了。不知道的还以为老夫以爱女强行裹挟当今太子，企图与皇家联姻，攀附高枝。父王，儿臣喜欢他。喜欢一个厌恶自己的人，月儿，你魔怔了。太子一定对我心有所属，不然他不可能舍身救我。若老夫不是王爷，若萧陵不是大楚战神，你以为太子会正眼瞧你吗？月儿，明日为兄便要离开京都，前往边疆，镇守这大楚万里江山。为何如此突然？你喜欢太子，为兄便替你讨来了这门亲事。真的？月儿所求之愿，为兄能及之事，当义不容辞。哥哥，我就知道你最疼月儿了。陛下，我替你镇守大楚边疆50载，你替我照顾舍妹百载春秋，这笔交易，我似乎只赚不赔。哥哥走后的第1年，我终于如愿以偿，嫁给了怀玉。我本以为日久生情，可换回一段佳话，殊不知无止境的后退，换来的终究是无止境的厌弃。这是什么？硬硬的。郡主的脸皮比本宫的喉结硬得多。若非念你为当今郡主，本宫早就对你翻脸了。不可能，怀玉，你数次相救于我，难道也只是因为我的身份吗？不然呢？本宫对你示好，只不过是为了巴结王爷，博取大将军好感。本宫从未喜欢过你，南生玉，本宫娶你，也只是因为你有个好爹、好兄长。怀玉，是你先招惹的我，我又做错了什么？凭什么要成为你巴结权贵的工具？殿下，今夜您还是陪姐姐吧，毕竟她才是太子妃。她是谁？本宫的侧妃。殿下从未有过妻妾，何来侧妃之说？本宫名正言顺娶你，暗地里娶亲了，双喜临门，有何不可？怀玉，你要去哪儿？我才是你名正言顺的太子妃。与侧妃洞房。京都瘟疫猖獗，如今解药只有一份，太子妃与侧妃只能救1人，请殿下自行定夺。本宫明白了。后来我才明白，他并不是我的花，我只是恰好途经了他的盛放。
太医，一碗水也能去除温症。这是太子的吩咐，郡主多喝点热水，温症兴许便能康复。侧妃同样如此吗？侧妃饮药，正妃饮水。怀玉，你可真是大公无私啊！殿下，您在看什么？青儿国色倾城，光是瞧着这张脸，本宫便已恍然。新婚之夜，殿下醉于圣贤书中之时，怎不见今日这般油嘴滑舌？怀玉，你似乎从未对我如此热情过。世月，阴奉阳违，侧妃到底给了你多少好处？老夫皆是按殿下的意思行事，或许是太子妃的身体过于羸弱，即便服药也无济于事。拉下去，砍了！我叫南生月，上一世我求而不得，最终染病抑郁而终。我死后的第1年，竟又奇迹般回到了为强嫁进太子府之时。这一世，哥哥不会远踏边疆，而我也不会继续自欺欺人。你去太子府了？啊，恰巧路过。丢一次脸难道还不够吗？太子根本不喜欢你，他娶的那名女子只是太子府的一名侍女，太子此番行径也只是为了羞辱你。我知道。你知道？若真的知道，便不会去蹭一鼻子灰。月儿知错，哥哥，您别生气了。滚！你，我叫你滚，听不懂吗？好。萧凌自幼至此，相伴我15载，他一直视我为掌中明珠，这似乎是他第一次对我动怒。殿下，今夜我们……本宫喜好夜读圣贤书，若太子妃体乏，便早些休息。此章殿下已约3个时辰，若殿下嫌弃臣女，不妨直言，我走便是。恕不远送。郡主慧心兰志，星月太子多年，京都人尽皆知。今日朕便成人之美，赐婚你与太子，如何？成为权力联姻的工具，可惜我受够了。太子已遇良人，臣女自知强扭的瓜不甜，况且臣女心悦太子，皆为京中谣言，自然算不得数。莫非太子欺负你了？朕这就传太子前来，当面给郡主赔不是。至于那名女子，一个侧妃之位足矣。侧妃足以让怀玉置我性命于危难，更别提她现在是正妃，便不劳陛下了。即便你求父皇赐婚，本宫也断然不会娶你。本宫劝你趁早断了这个念头。太子殿下似乎将自己看得太过重要。前日陛下传我进宫，说是要赐婚我与太子，不过被我推辞了。想来陛下应是借我联姻之亲，令哥哥放心，镇守大楚边疆。我才没那么傻，因为我舍不得哥哥。他们只觉得我留在京都是个隐患罢了。月儿想听戏了，应侍女陪同便可。哥哥确定不一起？没心情。南萧凌，你个逆子！月儿可是本王的掌上明珠，你的至亲妹妹。如今不过是邀你共同听戏，这种小小的要求你都不能答应。本王100年之后你会怎样，我都不敢想。父皇，我老规矩，风月阁桃花扇，这出戏好久未曾听过了。希望这次是好戏，而不是悲戏。今日午时，郡主与大将军前往风月阁听戏，是否继续派暗卫保护？照旧。实在春秋，南生月，本宫数次救你于危难，如今终于快到你还债的时候。
谢谢大哥哥。郡主无为便好。受人之恩，当回礼以谢。这是我的贴身玉佩，今日便赠与大哥哥啦。一拜鸳鸯，这小家伙莫不知，此为定情信物啊！此物慎重，本宫为何总有种奇怪的感觉？10年前我送你的玉佩，为何从未见你佩戴？贵重物品当然要隐秘保管，怎可随意示于人前？我挂于井处10载，也不见有人胆敢窥及。月儿一介女子，怎比得过大楚战神？你说对吧，好哥哥？谁？这太子妃，莫非连太子的寝室也进不得？认清自己的身份，出去。殿下喜欢郡主？不喜欢。那殿下为何要日日佩戴郡主所赠玉佩？你管的太多了。我自幼于太子府长大，对殿下早已心之所属。可殿下为何不愿多看我一眼？南怀月再不济是个郡主，你又是什么身份？一个下等侍女罢了。滚！南生月，若无你，太子怎会对我如此厌恶？如何？老夫远观大将军行步紊乱，额头泛黑，恐有先天重疾。只可惜大将军不愿让老夫观其脉象。你知我，我何尝不知你？萧凌，这便是你疏远我的原因吗？可你为何会变成这个样子？去死吧！闪开！怀玉哥哥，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明明他才是第三者。你满意了？对不起，怀玉，我们早就两清了，谁准你救我的？如此大救，也不差这一次了。毕竟你总是多灾多难，令人非常不顺心。这里便交给太医了。太子心脉受损，老夫建议郡主在侧陪同。毕竟太子最想念之人，应是郡主殿下。实际行动编织而成的谎言，总是容易令人上当。怀玉，上一世我用性命得知了你的心意，这一世你让我如何信你？如何再感信你？太子因郡主生死未卜，郡主倘若有一丝良知，便不该离开太子府。郡主于心可安否？陛下，臣女明白了。其实我早就明白了殿下的心意，只不过我不愿面对罢了。人就是这样，总会抱着一丝侥幸心理。那一日，京都万里红妆，无数女子陷眷于我，只因我嫁给了当今太子。可我竟一时分不清，太子府是宿命的眷恋，还是枯槁的坟墓？是你用行动为我选择了后者，我恨不得掐死你，可我不能，因为你欠我一条命，而我欠你100条命，所以你必须要醒过来。大将军，郡主已留守太子府3日，这于情于理不合规矩啊！哼，退下。是，我想带你回家，可我又怕你此生于心难安。月儿，你让我如何是好？又吐血了呢。这副狼狈的模样，我自己都嫌弃。现在主要装出一副虚情假意的模样，当初做什么去了？非要太子为他挡箭，真以为自己有多娇贵？就是，不情不愿装给谁看呢？若不是他，太子焉会如此？呸！乱葬岗，活埋。是。郡主殿下，饶命啊！老夫已经尽力，能不能苏醒，便看太子造化了。多谢太医。
1碗药，10碗药，量了1碗又1碗。殿下，你还要贪睡到什么时候？记住，你坚持住！又是你！哟，小妞儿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别吵，一直在。晚餐要着落了。莫慌，本宫来也。咦，旱鸭子逞什么能啊？为了救你，我的鱼都跑了。跟踪狂，你能不能醒醒啊？我还等着你继续救我。殿下，你终于醒了，这是臣女熬的药，你赶紧喝了，后面还有一点。你张嘴！本宫不需要你怜悯，你也不会为本宫喝药，给本宫滚！殿下，滚！好，就算我再三识人不见，怀玉，下次即便我死了，也不需要你搭救。从那天起，收视人荣宠万千的郡主似乎失去了一切。太子厌恶我，哥哥更是将自己锁在屋内，对我避而不见。哥哥，我去太子府的那段时日，只是为了报答我欠太子的恩情。我对太子只有感激之情，再无其他。哥哥自幼饱读圣贤之书，儿时便常常教导月儿不可成为不仁不义之徒。难道哥哥忘了吗？我对萧凌的感情，似乎早就不由自主地超越了兄妹之情。我知不应如此，可不知为何，总觉自己欠他太多。若此生不做偿还，不知何时才可相报。京南的点心铺子还是老味的，哥哥儿时最喜甜点，多年未尝其味，哥哥应是极为怀念吧。哥哥想吃，随时可取。月儿，明日再来看望哥哥。好快一点！京南的点心铺子每日只售100份，去晚了可就没了。以前怎么不知道哥哥喜食甜点？月儿爱吃，哥哥自然也爱。儿啊，这么多日了，你好歹见见郡主。娘知道你秉性，更知道你对她情深意重。灵儿不必芥蒂兄妹身份，因为你们并没有血缘之亲。唉，为娘将你捡回家之后，便对你亲如己出，不曾有半分亏待。我和王爷啊，都希望你能一世无忧。言尽于此，灵儿自行定夺吧。浮萍无根，自断半生。以前配，现在不配。月儿，为兄只希望你此生莫要重蹈覆辙，余再无他求。今日便是庚子年10月初6，夜除血月。殿下，10年大计，如今该是收网的时候了。国师，可有他法？当断则断，这是殿下最后的机会。本宫明白了。月儿，对不起，此身命数，为何要牵扯无辜之人？终究是入邪了。殿下，10年了，我终究看不出你心中所想。本宫自幼多病，国师言无天生命缺之格，活不过庚子年的最后一天。唯一生还之法，便是在庚子年血月降世之时，服用无命定之人的心肝。南生月，便是国师以天机推算出的命定之。此女尚幼，然命格与殿下近同，此生必多灾多难。距庚子年原有10载，此间殿下需想方设法护此女周全。好，本宫以为只要自己狠心，便不会喜欢上你，可本宫终究错了。人心难以思量，本宫终究喜欢上了你，终究不忍下手，也终究难逃命数。
京都偶有传闻，言郡主对其兄怀男女之情，此可为真。与殿下何干？郡主喜欢他吗？殿下不请自来，所谓何事？本宫明白了，答非所问，无需再问。谢谢你，给了本宫最好的回答。怀玉，上一世是你亲手推开了我，我不聪明，可也不傻。怀玉哥哥，你终于来看我了，你一定是原谅我了，对吧？太子妃心恶不仁，难配其位，着令自枪。怀玉，你要去南韶院那个贱人，对吧？我就知道，你一定是喜欢他，一定是喜欢他。本宫讨厌赤色的月亮，所幸以后不会再见到。郡主为了照看太子，可是整整数日未曾合眼，没想到太子醒后竟然翻脸不认人，可不是嘛？我都替郡主心寒。儿臣不堪大用，今日便辞去储君之位，让与三弟。若全当您错付了。这逆子，你给本王将门打开，不见旁人也就罢了，南声月可是你的妹妹啊！你瞧瞧这娇滴滴的面孔，沁人心脾的眸子，妥妥的继承了本王的优良基因，你怎么忍心将她拒之门外？我大抵是父王亲生的，哥哥就不一定了。你个畜生，不开门是吧？来人，给本王将门拆了，喂这个逆子吃下去。父王，要不还是算了，太丢人了。月儿，这关乎本王颜面，你莫要多管。逆子不开门是吧？你开不开？开不开？开不开？哎呦，本王的脚哟！哎呦，愣着干嘛？赶快送去太医院。是。回京之计，只有如此了。你是谁？你要干什么？救命啊！你别杀我！何方贼人，竟敢来南王府作祟？哥哥，你终于舍得露面啦！你诈我！不若如此，月儿恐怕此生难以见着哥哥了。无聊。月儿莫非青面獠牙，上哥哥心惧，所以不敢相见？没有。哥哥，你病了，避之不见解决不了问题，我们去太医院好不好？才有病！兄妹可离，冤不可离，以后莫来看我。兵权我已交与圣上，我余生只愿枕风栖谷而居。至于月儿，我会为你纳一门良婿。你若敢走，我便立刻去寻太子，哪怕成为太子侧妃，也在所不惜。你若敢寻，我便立刻将太子诛杀，哪怕大逆不道留千古罪名，也在所不惜。你若敢杀，我便嫁给一具尸体，守此生活寡，也在所不惜。你若敢嫁，我便将太子尸身挫骨扬灰，让你连嫁尸的机会也寻不到。你好歹毒啊！哼，这些公子皆是名门望族之后，君主可有中意之人？我未曾招亲，谁准他们来的？大将军吩咐说，郡主脑子缺根弦，自己找的夫婿都是些牛马，所以本郡主亦有心定之人，劳烦转告大将军，不劳他费心。郡主今日前往太子府，听闻是转城去看太子，莫不是？郡主为大楚之风，当该配真龙之子，这有何稀奇？而且最近坊间传闻，郡主喜欢太子殿下。茶一凉，酌温。下人身配红衣，莫非不知礼数？大将军恕罪，郡主与太子订婚，普天同庆。郡主吩咐南王府众人须着红衣祝贺。郡主今日出嫁，大将军为何不去观礼呀？郡主可是大将军的掌上明珠，郡主如今要嫁为人妻，大将军心有不舍。若是前去贺亲，难以自主，嚎啕大哭之下，难免有损形象。郡主所在何地？婚车已过玄武门，大将军此时前去，应是来得及。备马。池塘真甜。今日舍妹不嫁，我的婚事自己可以做主，用不着大将军多管闲事。你再说一遍。我哥哥的话不可不听，否则后果很严重。给我一个理由。我舍不得，我把你让给过他一次，这次
我拼了命把你换回来，凭什么让我继续拱手相让？难道就凭我们是兄妹吗？莫说如此，即便你是我娘，今日也没人能将你抢走。受世人唾弃也好，被后人不耻也罢，哥哥，我皆不在乎。这次你能不能不要再躲着我？月儿离不开你。好。从前我抓不住世间的美好，可这次它终于如期而至。其实我与太子并无婚约，这一切皆是我有意安排。你又诈我。如此，心难安一时；若不如此，心难安一世。啊！你干嘛？回家。哪个家？我们的家。因兄妹之情，世人不解，我无奈之下，将最爱的女子交托给了别人。我原以为她会幸福，可远在边疆的我，得知她死讯的时候，终究还是没忍住。郡主南生月因瘟疫病故于太子府，满城缟素3日，以作悼念。我心死之下，带兵反灭了大楚，亲手捏死了当朝太子。这是他欠舍妹，欠郡主，欠无爱之人的一笔血债。殿下当初许诺过朕，此生必不负郡主，不会让他出现任何闪失。可殿下食言了。为了寻得复生之法，我放弃了皇位，远赴昆仑仙山，追寻了渺茫的机会。事心可嘉，然人间定数，须一报还一报。若如万世之机，现半生寿元，本座可令人间时光回溯。他会记得这一切吗？如想让他记得吗？多谢。钻心之痛，你不能忘，因为只有这样，你才不会重蹈覆辙。月儿，我本以为残损之身配不上你，可如今我想明白了，我不是圣人，哪怕只有10载，只有1载，也够护我清周全。我骗得了自己，可却骗不了这颗炙热的心。恭喜郡主放下世俗之念，只是这杯喜酒，我恐怕是没有福气喝。太子另有安排。我如今已非太子，郡主莫要如此称呼。朝廷政事诸多，倒不如闲云野鹤自在。明日我便要与青青离开京都，游览大楚河山。此经一别，恐不知归期。愿有相见之日。殿下，待我死后，将我葬于太子府庭院之中，密不发丧。遵命。幸与青史，此生无悔。待花开月圆之时，我与卿共伤之。我伤你数次，救你数次，应算功过相抵吧。只可惜，今后护你之人，并非我。哥哥，这款鸳鸯玉佩，月儿不喜欢。不知为何，这半边玉佩，我总觉得哪里不对。也罢，明日我同月儿买一对新的。哥哥，你鼻子上有灰。哪里？这里。这半块鸳鸯玉佩置于我胸口处同葬，若可明白，莫不敢忘。真好。大将军，不好了！您的心上人声月郡主又出嫁了，您快去看看吧。不急。为何？因为这次新郎是我。哎呀，我的小月亮可等急了。哥哥，你变土了。月儿甚美，哥哥难以自主罢了。今夜的月亮好圆啊！哥哥带你赏月，可好？水中月？天上月？你大爷！这一世没有人能将你抢走，你只能属于我。这一世我只跟你走，我只属于你。哥哥，太高了，摔下去会不会很痛啊？新婚燕尔，难免有些冲动，老夫也能理解。可断了8根肋骨，未免也太过。
如今只能劳烦娘子喂药了。真拿你没办法。哎，汤勺喂药有损夫妻感情。你什么意思啊？用嘴